请黄讲师开示一鞠躬。黄讲师好，大家请坐下。感念天恩师德，弥勒祖师弘慈，厚德大帝的圣灵护佑，以及呢我们的谢前人栽培，各位点传师的成全教导呢，让后学呢今天有这个这么神圣的机会来跟大家各位啊、哦，跟各位前贤报告健康素食与清口啊、哦，心里面感到非常的法喜，好、哦、跟充满，感谢大家，谢谢。在这个元平郡王哈郑成功的这一个结缘训里面呢，有提到说，今世求道呢，因为三世的修行；那么今世开法会呢，因为五世的修行。好、哦，那今生呢，能够住佛堂啊，是因为七世的修行。今生呢能够清口呢更是十世的修行。那我们在座的各位前贤，你已经有几世的修行了？七世了。好好，再加上如果说透过后学今天呢、啊，这个时间来跟各位前贤报告，健康素食清口的这个这个课里头呢，然后呢，相信我们在往后的净德修业上面呢，能够更进一步，那也就是福慧双修哈、哦，那就加上十四修行了。好，那这么在后学还没有进入这个主题之前呢、啊，后学邀请我们各位前贤呢、啊，将你的左手。右手呢，就搭放在我们各位前贤、各位你左右前贤的肩膀上，来搭上去，给他放上去哈，前后都可以，左右都可以。好，听了昨天的一场课，再加上早上的一堂课，很累了，对不对？我们给他按摩一下，好不好？五下，好，今天按摩哈。来，好，按一下，好啊，抓一下啊，然后说啊，各位前贤辛苦了。好，经过你这么一按摩之后啊，有没有发现我们的前贤他的肩膀是硬硬的？有没有？有没有这样硬夹坚硬的感觉？有吧？哈，好。如果有这样感觉的人啊，您的体质哈、哦，可能跟后学一样，就是在还没有改变饮食之前的这个体质是一样的。那这个体质呢，哈、哦，在医学上面称为这个酸性体质。好、哦，酸性体质的人呢、啊，也就是说他本身呢很容易呢有一些状况出现。第一个状况呢，就是很容易疲劳。很容易疲劳，所以我们会说，有人会上车、下车，然后再加一句说“辛苦有钱开了了”，好、哦，身上有钱花光光，不是啦哈、哦，是因为啊，我们有酸性体质，很容易疲劳。那这样的酸性体质人，他其实有一些状态，就是他很容易感染。好像细菌感染，所以流行病会跟着来，比如说像是香港脚啦，好，或者是像感冒啊，好，这样的人就很容易会患到这样子。还有呢，这样的体质的人，酸胆固醇也很容易增高，好，胆固醇也很容易增高，再加上那个葡萄糖也容易增加，所以呢，无形之中呢，这个血糖增加之后呢，糖尿病的一个状哈，那个也比较容易会在我们身上出现。好，然后再来就是这种体质人，他尿酸很容易堆积，好，所以就会形成痛风。好，如果说我们有呈现痛风的人呐、啊，就是稍微酒多喝一点呐、啊，鱼虾多吃一点呐、啊，那可能他脚就会有点好肿肿的啦，哈，关节的地方会肿肿的。这个种体质就是属于痛风的体质。那这种体质的话，我们就好，其实可以透过饮食来改变，哈，透过饮食来改变。那世界卫生组织啊，它有对我们人啊的健康状态，它有一个分析啊。他说，健康不是说你没有病就是叫健康哦。事实上，它是生理跟心理啊，好、哦，那有三个层面，它是不能够有任何状况的哈、哦。那如果没有的话，如果没有出现这种社会性啊，那个社会性跟心理还有生理，它没有出现一个良好的状态，它是出就是说是亚健康。那亚健康有一个体质，
好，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有六高三减退两低一多。好，那是哪六高呢？各位浅显的，我们来读一次。好，六高的人：血压高、血脂高、血糖高、血粘度高、体重高、压力高。三减退呢，就是活力减退、反应能力减退、适应能力减退；两低呢，免疫功能偏低、睡眠素质低，还有一多，感觉疲劳多。好，各位浅显，后学请问大家，各位浅显觉得人间什么最重要？标准答案，还有什么床最贵？标准答案。给自己掌声鼓励。为什么这么说？好，后学真就是以苹果咬一口的创办人贾伯斯，我们知道他是因为癌症，哈，他是因为癌症呢，他是那个属于那个胰腺有没有胰腺神经内科的那个那个肿瘤呢，跟他那个战斗了八年。那在这八年当中啊，他在病床上他有一些人生的感悟齁。那我们来看看他人生有什么样的感悟齁。他富可敌国齁，他以那个维基百科里面啊，他的财产啊是富比士齁，排名第111啊，可以讲说是富可敌国。可是呢，他在病床上他有一些些体悟，我们来看一下齁。好，这是以下是他的感言啊，那后学读一次给大家听齁。他说呢，我曾经叱咤商界无往不胜，在别人眼里我的人生当然是成功的典范。在病床上我频繁地回忆起我的一生，发现曾经让我感到无限得意的所有社会名誉和财富，在即将到来的死亡面前已全部变得暗淡无光，毫无意义了。我也在深夜里多次反问自己，如果我生前的一切被死亡重新估价后已经失去了价值，那么我现在最想要的是什么？即我一生的金钱和名誉都没能给我的是什么？黑暗中，我看着那些金属检测仪器发出忧虑的光和吱吱的声响，似乎感到死神温热的呼吸正向我靠拢。现在我明白了，人的一生只要有够用的财富，就该去追求其他与财富无关的，应该是更重要的东西。财富齁，够基本的生活开支就好，多余的财富就让它服务理想、服务灵魂、服务社会。大爱行千里，生命无边际，你想去哪里就去哪里，想登多高就去登多高，一切都在你的心里，在你的手里，在你的世界里。我生前赢得所有的财富我都无法带走，能带走的只有沉淀下来的纯真和感动，以及物质无关的爱和情感。他们无法否认，也不会自己消失，他们才是人生真正的财富，会一直追随着你，陪着你，给你力量和光明。他的体悟：世界上什么床最贵？病床。可以有人替你开车，替你赚钱，但没有人替你生病。东西丢了可以找回来，但是有一件东西丢了永远找不回来，那就是生命。一个人走进手术室时才发现还有一本书没有读完，那叫做健康人生。各位浅显，贾伯斯呢可以讲说是富可敌国，可是他面对他的健康即将失去时，他的财富呢，对他来讲，对他的生命来讲，已经完全没有意义，因为他即使用所有的财富，也没有办法让他完完全全脱离这张病床。各位浅显，对不对？对。那我们现在台湾，像贾伯斯，他是癌症。我们台湾呢，现在呢，2013年有多少人是癌症，你知道吗？
48万人。然后呢，经过我们这一个健保局他们在估算，2014年一定会来到50万。那其中呢，以大肠癌，大肠癌它原本是在第四、第五、第三，现在已经来到了第一了，就是所有的癌症来到了第一。好，好，这个是103年，103年的一个我们十大癌症排名哦，男性跟女性啊的排名。可是各位选手有没有发现，有两个地方男生跟女生吃的东西都一样啊，就是他那个排名是都一样的，还有胃癌也一样。所以呢，这里头是不是我们发现是跟饮食有关系，跟我们人饮食上面一定有关系的。好，那光是这个大肠癌啊，我们现在啊就是像去年一整年就增加1552人，那平均我们是12分钟就有一个人是死于癌症，死于癌症。那一年当中呢，大概有4000条，就是有4000个人会死于这个大肠癌。所以大肠癌可以讲说是我们现在，就以我们现在的那个在癌症死亡率啊，我们台湾啊，比全球先进国家就是所谓的排名还在排在很前面。那表示我们真的我们国人的饮食上面出了问题了，出了问题已经是连续32年都癌症排在前面，这都跟我们的饮食习惯有非常大的关系。那有一位医师啊，是台中荣总的这个直肠大肠的这个主治医师，光是他一个人开刀就有6000多例那这一位医师叫做王辉明王医师呢，他因为是主刀这个大肠癌，所以他也很用心的在这个里头做研究，所以他然后发现大肠癌事实上是因为饮食上面吃出来的。好，那这个王医师呢，他本身也是一个后来一吃素因为他知道之后知道有一些饮食需要改变之后，他透过饮食来改变，所以他选择吃素。然后呢，他也极力呢就在我们台湾做一个巡回的这一个演讲。那也希望我们各位呢国人能够从饮食上面呢得到健康哈。那我们来看看这一个王医师呢，他是怎么样好告诉我们说大肠癌是怎么发生的哈。肠道最可怕，这是英文的。一个叫 processed meat， 叫做加工的肉；一个叫做 red meat， 红肉。发现这两个肉吃下去不得了，得大肠癌的比例比其他倍数增加。这个是来自于几十篇的研究，这个已经发表了，这是真实的事情。那我们就奇怪了，为什么加工肉啊、红肉怎么这么会得癌症呢？我们解释给大家听，这个红肉啊，你这样烤啊。直接这样炭火上烤、加热、煎炸、油炸，会产生两个致癌物，一个叫做多环芳香烃碳合物，这个是苯基嘌呤最有名的 benzpyrene， 第二个叫做异环胺。我讲一下苯基嘌呤，苯基嘌呤在早期是18世纪初在英国伦敦，他们有用生煤把它炼成煤气，煤气就供大家使用点灯。结果发现后来这些煤气工厂的工人都得很多癌症，才发现里面有这个成分 benzpyrene， 这是 benzpyrene 早期就被晓得是致癌物。另外还有一个就是香烟，我们抽烟的时候不是燃烧吗？不是尼古丁哦，那个滤嘴里面有黑黑的那个东西，烟焦油含有很高的苯基嘌呤，所以苯基嘌呤这个化物很早就被晓得是致癌物。香烟会产生，还有那个煤焦也会产生，就是薄油了，电马杆那个。可是大家不晓得，肉类这样烤也会产生同样的东西。还有另外一个叫异环胺，我们肉类红肉特别有的氨基酸特别高，植物很少哦，就是这两个，就是动物特别高的氨基酸。我们豆类啊什么也有氨基酸，可是就是没有这两个，这两个很讨厌。红肉尤其是红肉里面有两个氨基酸特别高。英文叫做 L-phenylalanine， 构造就是这样一个苯，就是这种构造。中文叫做左旋苯基丙氨酸，另外一个好像也会变成苯，英文叫做 creatine， 中文叫做肌氨酸。红肉、羊肉、牛肉、猪肉这种红肉
里面的这种氨基酸特别高。这两个氨基酸哦，只要加热就好，烧烤、炭烤、油炸、炉一蒸，就会产生这个东西 ，aminoaminidazole， 英文简称 PHIP，FIP， 构造就是这样，就是这两个氨基酸，你只要加热就变成这个样子。这个很可怕，这个叫做异环胺，这个会致癌的，这个会产生肝癌，会产生乳癌，会产生大肠癌，什么癌都会，那你就把它吃进去了。那这是我们医学的研究，我们就来实验吧。这些肉烤一烤，你看会产生，我们测量出来高高低低的各种各种的致癌物，所以把它换算，大概你吃一公斤的烤牛排，大概等于同时吸了600只苯基嘌呤，一只烤鸡腿就是80只，哦，你这样吃下去不得癌症才怪。所以说，你看这个烤鸡，我常常这样讲呢，我们的大肠还开不完呢。真的是这样，这个这种烧烤的问题很严重。另外，除了肉类以外，我们植物也会，淀粉你把它高温油炸也会变性。产生一种丙烯氨基化合物，英文叫 acrylamide， 像一包炸薯片含有的丙烯酰胺很高，丙烯酰胺。所以你假如小心一下，你去美国超级市场买那个桶装的薯片，你注意看，它会列出 acrylamide 的那个几 ppm 丙烯酰胺，尽量可以的话不要炸了，不要炸，不要烤。再来，这是很可怕的加工的肉。因为肉类要保存，像这个是火腿嘛，哈，这哈姆、香肠，像这个火腿可以吊很久都不会坏嘛。我常常称这个是猪的木乃伊，猪的木乃伊，他们加的什么防腐剂？这是猪的木乃伊啊，加的硝酸盐。为什么加硝酸盐？保鲜而已啊，细菌都没有办法让它腐败。特别在香肠、腊肉、火腿加的好多，那这个。很可怕的这个化合物硝酸盐跑到我们大肠里面，那个肠道菌会把它代谢成一个很可怕的东西，叫做氮亚硝基化合物，英文叫做 N 哈 ，nitrosol compound， 这个是比代奥辛最毒的，目前是最毒的。我们一些做动物实验，让动物得癌症都用这个把它弄成癌症，除了人类以外，动物也会得癌症哈。这个亚硝基化合物，这个最可怕，这个都已经事实了。那我的那个14岁的小朋友死于大肠癌，就是吃香肠的，因为他小学嘛开始吃，下课就在学校门口有那个以前早期有那个弹珠有没有？那赢了就牙签插一个香肠就吃了，他天天吃啊，14岁死于大肠癌哈。那关于这种小孩小朋友怎么会死于大人的癌症呢？真的是，当然是基因的关系，最重要是吃了太多致癌物，包括我们台中农总最年轻的乳癌患者死亡12岁，住在彰化，也是因为从小就吃那个麦当劳，因为父母都在外工作，阿嬷抓天天为了安抚他，每天就这样吃，从小吃到大，12岁乳癌化作死亡。很可怕，就是这些东西，请大家不要吃。不过大家注意看哈，已经特别广告，它不加硝酸盐，可是怎么防腐我都不知道。香肠、腊肉，像这腊肉，讲到腊肉，我讲一个故事。我的同班同学，目前是长庚大医学大学的教授，就是林口长庚也是做我这一科的，他曾经调查。林口长庚大肠直肠癌病人的食物调查，那几百样就是这样问卷，然后去电脑跑，结果林口长庚的大肠直肠癌病人里面吃的第一名最多的食物叫做腊肉，腊肉为什么最多？我跟你讲，英文叫做 meat powder， 好像肉的粉嘛，里面这样烧烤，你看每个表面积沾染了多少的异环胺呐，致癌物，这些很可怕哦，真的不能吃哦。不信的话，我给你看。我真的去超级市场拿一包来看，这是牛肉干亚硝酸钾，虽然很少了，0.77%，0.07%，可是还是有啊，乙二烯酸都有。再来买一包亚硝酸盐，这是五八瓜亚硝酸盐，每个都有加，因为保持180天，半年不会坏，保证不会坏。可怕，这个
请不要吃哦，这个真的很可怕。这个呢，所以呢，我们透过这一个王医师的一个报告之后哈，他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就是做这样的一个好像说他自己本身是一个医师，然后再加上他的临床的一个经验下去，然后发现大肠癌是这样子来的哈。那其实啊，还有一个博士哈，是哥伦比亚的这一个韩丁博士啊，他也做过这一个肠道的这一个好，他也从这一个解剖学里面呢，去发现哈，我们那个肉食动物跟就是吃肉的那个的动物的大肠、小肠，还有我们人体的大肠、小肠的这一个解剖，那就发现说动物的它的那个肠啊，肠壁是比较短，好，比较短，所以呢，它吃那个肉食很快，很容易就从体内就排放出去。那我们人体的这一个大肠跟小肠哈，我们可以透过这一个来看，就是说它那个小肠的长度，我们人体的小肠长度呢，是我们这个脊椎的一个12倍长哈。那么大肠的长度也是我们这一个脊椎的3倍长。那透这么长的一个肠道，那我们如果透就是。以这个肉食来讲的话，在体内它是不容易排出，那不容易排出呢，在里头呢，哈，就很容易呢，衍生一些这个疾病出来，也就是这个病菌出来。那再加上我们因为在饲养的过程当中呢，哈，各位浅浅哈，如果家里有养鸡、养鸭的，还有养猪的，通常我们一只鸡都养多久？有养过鸡的吗？各位浅浅有没有养过鸡？差不多。半年、一年以上，对。可是现在的鸡啊，大概可以到我们这样吃到肚子里面的哈，大概就只有40多天、30多天就可以吃了。那一只鸡要能够这样子，它需要有些东西进来的，要加一些东西，不然它是没有办法吃哈。那其实透过我们这一个韩丁博士的这一个解剖之后，就发现我们的肠道确实是不适合吃肉食的。好，吃肉食的肠道啊，事实上就是衍生一些疾病。那也可以讲说我们是自讨苦吃啦。好，可以讲说是自讨苦吃，因为呢，这些毒素呢会累积在我们的肝脏，好，肝脏里头。那你看我们刚刚从那个癌症排名就可以看到肝脏、肺脏跟胃。还有大肠，所以这个都是跟饮食上面有一些好有很大的关系。好，那后雪现在呢就来放一支影片。这个人呢是他曾经是养猪的，家里曾经养过最多最多还有到460头猪哦，可是他一生不敢吃猪肉，为什么？好，我们来看看。那这一位骆宏贤呢、啊？他是后来为什么会没有养猪？是因为他有一次猪要被去送去屠杀的过程当中，他的猪呢给他很大的一种感动，好，就是给他一个很大的一个。那只猪，就所有的猪要杀之前都是大叫大吼的，可是在他那只猪啊，就是完全没有任何那个，只是眼睛瞪着你看，好像说你把我养了这么久，养了一年多。
啊，你就这么样的要给我送走，然后要把我送去给人家杀。好，他就这样子很富什么从容富裕的这样过去，可是他那个恻隐之心就上来了，所以骆宏贤当晚就去那个屠宰场找那一只猪，但是那只猪他到的时候已经被杀了，所以从此以后呢，这个骆宏贤就把他后来剩下十一只猪呢就留下来做宠物，然后这些宠物呢就跟着他吃素。好啊，那后来因为他这个骆宏贤后学曾经去拜访过他，他是林口乡的人，那后学是巴黎乡，那后学曾经去拜访过他。那这一位骆宏贤现在他本身是做素食水饺在卖，虽然收入不高，可是他觉得心安理得，他觉得心安理得啊，他就是一直都是现在就是到各个那个不管任何一个场合，他都是去讲这一个，都去讲他的这一个生命的一个过程，也就是说他那个生命已经完全不一样了，那个悲心慈悲心的一个展现，不再杀猪了。那我们刚刚有看到他养猪里头刚刚说的他投什么药，他就是投这个里头呢，就是什么饲料里面呢就是有所谓的抗生素荷尔蒙，以及呢这个强迫喂食，因为夏天冬天吃不下，需要用这个喂食这样子，所以呢给这个开胃药，还有镇定剂，然后让他睡啊，让他是沉定，好，然后再来就是防腐剂、漂白剂啊。各位前嫌，这些东西让我们这些经济动物吃下去，到后来在谁的肚子里？是的，就在我们的肚子里。所以各位前嫌，我们真的不生病，那还真的是好，真的是。什么有保佑？不是哈，是因为还没有，是真的。后学跟各位前贤报告哈，很多很多的例证都真的是哈，吃肉真的是不利于我们的健康这样子哈啊。那再来呢哈，吃肉确实是不健康，好，真的是不健康。那这一位呢，后学来谈这一位哈，这一位。他是呢这个美国好三一冰淇淋公司的继承人约翰罗宾斯，他也是可以是家里也是家财万贯，但是他也没有继承他的家业，而是呢极力呢在推展这个新世纪饮食，因为他也发现肉食里头确实不利于我们人的健康。那他是怎么发现的哈？那我们现在请那个视听前前在帮后学放这支影片。从小到大，我的身体不太好，常常有很多毛病，因此我对于如何重新获得身体的健康非常关心。我研究也实验各种不同的饮食方式，我也注意到在我们的文化里大家吃些什么，我想知道这些食物对我们的健康会有什么影响。心脏病、某些癌症、骨质疏松症和糖尿病是我们这个社会上常见的疾病，我们吃的食物对这些疾病的病因有直接的影响。麦克·克莱伯医生是帮助我了解这一点的几位医生之一。我第一次注意到食物跟健康的关系是我在麻醉部门学习如何麻醉病人的时候，我的病人呢第二天要做冠状动脉绕道手术，这是为了疏通已经阻塞的血管。我记得那天已经很晚了，我帮病人抽血然后送到实验室去化验，当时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在正常的状况下，浮在试管上层的液体是透明的，是黄色，是肉眼可以看透的，可是这条试管里病人的血液绝不是透明的，浮在上，这就胆固醇呢，厚又油，颜色是白的，看起来像胶。我摇动试管时它根本是粘在试管边上的，于是我回到病人那里问他，菲利普先生，你今天来医院之前吃了些什么呢？他说我吃了一个乳酪汉堡还有一杯奶昔。那个时候我才明白我在试管上看到的是什么，那是牛肉汉堡的脂肪、乳酪、但冰淇淋奶昔里奶油脂肪集合，所有的脂肪渗流到他的血液里，提高血中的脂肪量。30、40、50年一直累积下来，偏高的脂肪量必然会影响血管而产生变化。好，血管有一些变化了哈，经年累月下来，动脉会被这些脂肪阻塞起来，这些凝结的血块会完全阻碍血液的流动。如果是通往心脏的血管阻塞，这会使心肌因为缺氧而死亡，这就是一般说的心脏病发作。如果是通往脑部的血管阻塞，病人就是中风。
第二天早上，菲利普先生进了开刀房，我为他上麻醉，外科医师替他做开心手术。我们从他的动脉里抽出了一条黄色油腻的沉淀物。好，这一条哈、哦，动脉硬化。打个比方，如果你今天死于心脏，这也是美国今天最普遍的死亡原因。可能会有人来解剖尸体，这个是很平常的程序，他们已经做过不下数百万次。你的遗体会被平放在解剖台上，他们打开你的胸膛，然后找出输入新鲜血液的冠状动脉，但是现在已经塞住了，不能够为心脏提供氧气和血液，所以心脏衰竭，而你也死了。找到冠状动脉之后呢，他们就会拉出一条油油滑滑像是香肠一样的物质，这就是致死的原因，然后很小心地送到病理实验室化验。第二天报告送来了，这个化验全世界医学研究单位已经做过不下300万次了，所有的报告内容都是一样，上面写的死因是饱和性脂肪和胆固醇，但是从来没有一份检验报告会说死因是绿花菜和豆腐。真的哈、哦，真的了哈、哦。那所以这个约翰罗宾斯讲到了重点，讲到了重点啊、哦，青菜豆腐才是我们真的人的健康饮食。那我们刚刚看透过这支影片来看，就可以发现胆固醇确实会造成我们全身性的一个毛病哈、哦，不管是在脚，好、哦、在脚的话，就有可能是截肢。好，那刚刚说了在脑部的话就是中风，好，那么在心脏呢就是心脏病。那可见说我们可以从这里头都发现它真的是我们人体健康上面的一个杀手。那各位浅显会觉得说哇啊，肉不是成千上万人都在吃啊，不都是这样子吃，那现在我应该吃什么，好，要吃什么，那么又有后续来跟各位浅显报告，好，素食。改变饮食习惯，采取素食。那素食会有营养吗？好、哦，你看后学，各位浅显看看后学，让各位浅显猜后学今年几岁？好，后学跟偷偷成长，后学是25岁的时候吃素到现在，那今年是52岁，看不出来了哈，搁做少年对不对？谢谢大家。还有呢，后学的血很健康，齁、哦、后学已经是第八年齁、哦、就是后学每2个月去捐血，齁、哦、已经有那个捐血中心啦、啊、就给后学颁奖状了。那他们发现后学是吃素的，他们真的很赞叹。而且呢，后学因为我们常常捐血的人，后来他会给我们做骨质的一个检测，就附加的一个赠送就对了，就是也帮我们做一个检测、啊、就发现后学的骨质只有25岁的骨质哦。所以骨质没有流失哈、哦，所以各位浅显对素食要有信心。好，那么下来就后学哈、哦，先以中医师的哈、哦，对于素食上面给我们做一个提醒，那我们该怎么吃会很健康？第一个呢哈、哦，中医是讲五行相生嘛，对不对？好、哦，金生水，然后水生木，木生火，火生土。土生金，这个是五行，我们人的五行。那我们其实透过食物，上天很慈悲，他化了这个万物来给我们，就是素的哈，然后让我们来做五行相生，让我们的身体呢一天比一天强壮哈。哎，就是养生啦、啊、中医师都讲养生。那我们怎么吃？就是呢，能够金属哈，金的金属白色的，所以是白色蔬菜，有这个萝卜啦、白菜啦、花椰菜哈。那木呢是属清固肝。好，所以我们吃的话，像青椒啦、莴苣啦、空心菜，会入到肝脏里头，给我们做一个保养。水呢是属黑，哈、哦，是固肾。所以呢，有黑色植物就是木耳、茄子，还有这个香菇。好，再来切换。然后呢，红色呢，哈、哦，就是它是固心，会入我们的心，哈、哦，就是呢，像红椒、辣椒，还有红萝卜。土呢是属固脾，哈、哦，那。是黄色的，像金针啊、南瓜，还有那个黄地瓜，哦，这个都会入我们这一个哦，都入我们这个五行里头。那
中医师还建议我们吃一点点酸可以固筋，然后呢吃甜可以固脾，然后呢吃苦就可以去那个火气，我们知道像苦瓜之类的，还有吃辣呢通血气这样子。好，既然有五行相生就有五行相克，五行相克呢就是像这个是辛曲洋葱，还有酒、葱、蒜、罗勾哦，罗勾就是像这种，或许罗勾有啊，这里罗勾，罗勾各位浅浅，应该有哈，就跟那个羊那个什么蒜头有一点点像，对，好、哦，这个呢，这个东西对我们这就是说，不管你哈、就吃荤的、吃素的，都不要去吃它，其实它对我们身体有很大的影响，因为啊，这些东西它会影响我们人的一个情绪啦，这个因为它太属于五辛的植物，会影响我们的情绪，然后呢是也不利于修行的，就是说有要修行的人那种敛气式，然后敛气书有没有啊，这个东西都尽量不去涉猎，那这个都对我们身体没有很大的注意，这样子没帮助，没有帮助就对了。好，再来呢，好，三焰，三焰呢就是天上飞的、地上走的，还有呢水里游的，这个都会让我们的血液呢循环不好，会造成中风。第一个呢就是会有这样子的状况，摄取过多，脑神经容易衰弱，然后呢记忆力减退，再来就是风湿，然后呢再来是筋骨酸痛，还有心肌梗塞，然后糖尿病，还有高血压。那这个就是以上就是中医讲的五劳七伤，五劳七伤，也就是说在摄取植物当那个过程当中，摄取饮食的当中，无形之中都会让我们的身体这个五行六五脏六腑受影响，那以中医师来讲这叫做五劳七伤，那我们就是不要去吃它就对。好，然后再来，这个时候是老中医师，他已经一百多岁了，那他一百二十几岁，一百二十三岁，那他提出他吃素的一个十大好处，他提供给大家的，他来说吃素呢可以延年益寿，然后再来就是降低我们体内的一个毒素堆积啦，还是那一句话，肉食真的不利于我们身体的一个健康啊，降低胆固醇一样，肉食胆固醇太高了就可以降低，再来就是可以防癌，刚刚我们有透过影片的观赏也了解，再来就是减少慢性病产生，刚刚慧雪说因为肉食过多的话，我们的身体容易呈现酸性，那酸性的无形当中就会很容易有这一个细菌感染上面，比如像是刚刚慧雪说的那种皮肤病啊，或者是那个流行性的感冒，这些都是然后再来就是避免刚刚谈到的尿酸过高这是中医师的一个建议。好，再来是有助于体质的酸碱中和，那么减少那个引发胰腺炎的这一个几率胰腺炎，像那个胰腺炎如果没有治疗好，就像那个贾伯斯，他就是因为胰腺的内神经产生肿瘤了，然后就在这里是安定神经一个系统啊，再来就是呢能够增强我们的一个耐力性跟营养能更丰富，这是中医师呢他提供给我们的一个讯息。那也许我们会认为说长久以来我们都是吃肉才能够得到营养嘛，对不对？好，那而且动物生下来不就是给人吃的吗？那所以有人听到吃素就说啊，吃素没什么不好啊，为什么不吃？好，那事实上后学跟各位浅浅比较，营养的价值绝对超过于它。那现在后学就以西医，好，西医还有医学专家他们去做研究，做素食跟荤食的饮食那个食材去做一个检验，那发现里面的一些不一样。好，以前我们总认为说要吃骨头才能够补骨头嘛，所以我们认为说像是牛肉啊、猪肉啊，那个蛋白质比较高啊，所以后来我们就看看发现，这是医学专家还有营养专家发现，吴国仪才来到哪里？
还来不到多少，这是100毫克哈，那它的钙量才多少？各位浅浅这样看得到吗？数据好，可是呢，光我们看紫菜，紫菜有这么高？好，就菠菜就还比那个无锅鱼还要多。好，各位浅浅，那我们就可以知道哈，这个真的吃骨头不能补骨头，绝对是的哈，绝对是。好，再来。那真的是没根据的哈。好，那再来我们来看看蛋白质哈，蛋白质一样哈，钙质、蛋白质是我们最需要的，人体最需要的。那我们还一样哈，来透过这个专家来做一个检验来发现。好，我们一直以为鸡蛋还有牛肉哈，这个蛋白质是最高，这两个是我们一直都会选择的哈。那可是呢，我们看看各位浅显，我们还是看法菜就好，多少？对，好，所以呢，我们一直以为根深蒂固认为呢，没有吃肉类就没有营养，好，事实上真的是相反，真的是相反。我们从这个数据里头也可以来看得到，好，而且呢，吃素真的会很健康。后学呢，就以300万人的实验来各位浅显做报告，丹麦这个国家，好，下一个。丹麦国家呢，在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啊，因为它是遭到那个联军封锁，哈、哦，那粮食短缺嘛，所以他们也害怕说，所有的那个谷物啊都拿去喂养牲畜的话，那我们人不就是准备饥饿了吗？准备好、饿肚子了，所以那一年就限定大家那个不能够用谷物去喂养牲畜，只能够给人吃，所以呢。这个丹麦国家那一年，从1917年到1918年就有300万人被迫吃素啦。其实他们真的是福报就很薄的，那一年呢，他们这个300万人全部吃素，可是发现，好，切换一下，好，发现呢，这一年当中丹麦人的这个死亡比例啊，是比过去的这个18年来呢，整整下降 4%。34%，好，那这一个报道呢，后来也在这一个美国的这个医学的那个学会哈、那个杂志里头有刊登，好，那也就从这里头发现说，嗯，这样的一个饮食确实可以让呢死亡率下降，一定跟素食有关系，跟素食有关系哈、他们都这样肯定，就是这个杂志当后来也下了这么一个注解。就是素食呢，确实能够降低这一个饮食，好，降低这个死亡率，好，有很大的一个关系。好，那我们再来看看，素食会比肉食的更没有力气吗？好，这个呢是由那个耶鲁大学、跟密西根大学、布鲁塞尔大学以及贝尔金大学所有的学者去证实，素食的精力啊是比肉食的人哈。那个精力要来高于2倍，还有呢，疲劳的恢复呢要比素食的哈还要好，这是真的哈。这身体那个精神状况都很好，然后呢，疲倦的负荷也比肉食呢2到3倍哈。所以美国呢，它就有一个调查，是在9492位的这个慢跑者里面哈，那有8.2%的女生跟这一个2.7%的男生啊，他们都是选择素食，因为他们那个慢跑有没有哈？慢跑或者是长跑者，以及有那种自由车比赛，还有那种铁人3项比赛，都是选择素食的。所以我们可以了解哈，如果我们透过那种观察，你会发现素食的动物有没有像大象啊马，好，他们的耐力其实都比那个什么。都比那个肉食的还要有耐力，对不对？肉食的就跑个2圈就没了啦，对不对？就没力气的哈。那我们从这里就可以看见，素食的哈的这个体力呢，一定要比那个肉食的还要好。那我们再来看看哈，像这边有两位候选提供哈那个，好，这个选择素食的。我们台湾的名人，哈，这两位呢，我们都知道，是台湾的奥运跆拳道金牌陈思欣，哈，他是全素，哈，你看他那个跆拳道的，好，选择素食，还有严淑琪呢，他是铜剑那个奥运的那个射箭铜牌，
好，所以我们的可以看到，这是我们台湾两位哈，还有很多人，因为时间关系没有办法一一做一个跟各位介绍。那我们再来看国外的，这是我们国内的。那国外的这个是路易斯哈，他是拿到这一个九面金牌的，好，卡尔路易斯哈。那他呢也是终身术士，然后他还说，我参赛哦表现最佳的那一年，正是我开始吃素的那一年。所以我们可以从我们这一个运动员哈来看看，素食不会让我们没有体力、没有耐力，好，反而更有爆发力。好，他你看他跑好，再来一个素食的体力哈，这个是可以说是被称为是最伟大的一个最年轻的一个选手哈。那他是呢这个穆瑞哈罗斯，那他17岁呢是以6小时20分呢游过英吉利海峡，那这个孩子也是素食，也是素食哈。好，那我们从这里就可以发现，素食真的可以让我们得到无限的健康、无限的体力，还有无限的慈悲力。来，我们来看看下一位，好，下一篇。好，这个都是素食名人，好，包括这个克林顿还说素食很给力哈。那这是国外的，那我们国内的，好，国内的呢，好像跨年的时候那个哈，那个蔡依林也是完全选择素食的，她是完全全素。好，那我们知道这个各位浅浅这位。陈树菊，哈，陈树菊呢，他是我们台湾的一个慈善家。那他呢，已经光是他捐款卖菜就已经捐出1000万，给这个帮助儿童跟孤儿，哈，到孤儿院。那也建立这个图书馆。那他是呢所谓亚洲排名的第48位的一个慈善家。好，那他也都是选择终身素食。好，那我们可以知道哈，素食的不单单呢是让我们身体更好，然后让我们的慈悲心呢也越来越拥有。如果你是为了健康吃素，那当然对健康很好。好，如果你是为了慈悲而吃素呢，那就是菩萨心肠。无论你是为了健康或者是慈悲而素食，都是注意环保。好，各位前贤哈，现在就是全球的一个气候，我们各位浅浅应该都感同身受，齁，应该都可以从报章杂志甚至是这个我们这一个好，那个报章杂志新闻里头发现各国的这一个气候，齁，已经对我们人还有我们的财产、生命财产造成很大的一个影响。那为什么会这样，齁？那经这个有百分啊，就是透过这个科学家去发现哈，现在的我们有因为呢有温室气体的一个不断的一个排放出来呢，导致呢我们一个气候异常哈，那已经造就全球暖化啊，那全球暖化之后呢，我们的海平面不断的一个上升哈，那我们的气体里头呢哈，就是来自这个什么畜牧业的排放呢，就是什么二氧化碳跟甲烷。好，那以我们台湾来讲的话，假设海平面不断的上升之后呢，那我们的哈海水就会倒灌。所以各位浅浅，我们南部以下，只要每一次哈台风啊，或是大雨稍微多一点点、大一点点，那你看那个低洼地区的那个水就会上来，好，那水都会一起上来。那这个是跟着这个我们因为气候那个整个一个不平衡之后呢，导致我们呢很多的这一个土地，好，不是干旱嘛，要不然就是什么大水，那会让我们无形之中呢，我们的生命财产都受到很大的一个威胁哈。那这个部分呢，像我们台湾来讲的话，如果海平面不断的上升呐，那二氧化碳的浓度再高一点点的话，是不利于我们这一个农作物的一个产生，好，农作物的一个产生，它的面积就会缩小。那无形之中呢，这个呢，我们就可以想象的出来。还有温度再上高之后呢，好，像今年高雄有没有登革热？好，
哦，疫情真的是扩展，又刚好也气爆，那无形当中呢，真的就高雄那个登革热就真的是泛滥了哈。那这个的话，温度再升高呢，其实会导致这个汉他病毒呢上来。那我们这个脑炎的状态呀，还有这一个过敏性的气喘，就很容易增加起来这样子。好，然后再来呢，全球暖化之后呢，灾难不断哈。我们可以从这个来看，这是还记得这个是什么？饭店。好，对啊，海平面不断的上升。再来呢，就是气候异常，还有呢，动物因为缺粮嘛，然后就是自相残杀哈。你会看得出。啊，吃掉自己的孩子这样子，好，那呢再来就是呢，这个北极冰山呢快速的一个融化，好，然后再来就是干旱造成这个森林大火，好，这个呢是世界展望基金会所拍摄的这一个伊索比亚，好，伊索比亚的这个落后国家的孩子哈，啊，因为呢。这些孩子都是常年处在这个饥饿状态之下，所以呢，已经真的是没有体力赶走他身上的苍蝇。那他像这样的孩子，他们一天的饮食啊，吼，就没有我们这个马克杯这么大这么多，一天当中，好，那像后学刚刚这样讲话的过程当中，哦，不到五秒钟，已经有一个小孩子因为长期饥饿。缺吃那个营养而过亡，好，就在我们不知名的一个遥远的地方，因为呢，这个国家呢，落后国家呢，它需要用那种土地来养殖那个大量的这个谷物，然后去换取，好，因为谷物要饲养牲畜，那他们是要那个收入来换取他们这个国家的一个文明。那也因为这样子下来之后呢，哈，他们的饮食那个粮食没有办法落在人民身上，所以这样的一个悲剧就每天不断的在上演着。那我们人类的苦难呢、啊，也就这样子每天不断的这样上演着。所以这个苦难哈。要有灭绝的一天呢、啊，就是我们人对于饮食上面有一些觉醒。好，有一些觉醒，对我们要有，我们要一个觉醒。所以我们在座的各位前贤，如果能够加入素食的行列里头呢，那我们就可以呢，多救一个人。这各位前贤可以做得到的。好，那我们当我们少吃一斤肉啊，在不知名的一个国家里头，就有人有生存的机会了。好，那这就是哈，现在吃素，我们刚刚讲的哈，更注意环保。那我们的技工老师呢，也特别慈悲说，所谓的素食啊，就是呢萌发善心之源，让我们的心灵接受和平的温暖，让身心重建真如不昧。那吃素的目的呢，就是在养成我们大慈悲心。素食呢，哈，那技工老师呢？要我们启发我们，就是说，我们发这一个素食的心呢，是启发我们的善心，也就是重建我们真如佛性不昧佛心的那一个呢意义，让我们觉知到任何一个众生呢的佛性跟我们都没有任何相差别，没有任何相差别。所以呢，当我们呢是。救一个众生，就如同救一个佛子。好，然后呢，救一个佛子呢，就等于是救未来佛。好，各位前贤，这是济公老师呢，他给我们的一个启示。好，所以呢，孟子才说呢，见其生不忍见其死，闻其声呢不忍食其肉，是以君子远庖厨也。为什么叫做见其生？好。然后呢，闻其声，其实那是一种相应，什么相应？慈悲心跟平等心的相应。哈，那慈悲心跟平等心呢，也就是我们人的一个佛心，是我们的一个佛心。哈，所以呢，才说因大慈悲心呢而发呢，菩萨都很欢喜的意思就是这样。也就是说，我们菩萨呢要以慈悲心为根本。好，以慈悲心为根本，因菩提心呢，可以让我们成正等正觉。那什么是大慈悲心？后学说，所有的一切众生，他都是皆具佛性，
每个人都是贪生怕死嘛，对不对？好、哦，那所有的一切动物会不会贪生怕死？会哈、哦，我们要抓它、杀它，它是不是招好利益？好、哦，就是跑，它也会害怕，它也会害怕。那这个的心呢是什么心？就是决心，也就是我们的灵心，灵的心哈、哦。我们人人都有，我们会惊恐害怕，动物也会惊恐害怕，那个都是灵心。就是决心，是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动物会有。那我们的弥勒祖师啊，早上有一堂课哈，弥勒眷属的风范。那弥勒祖师呢，他就是发现我们佛与众生呢，圣人跟凡人的这个生命，还有天上飞的、地上跑的，他都是一视什么？我们说的一视同仁，因为啊，他是平等无二的。佛心都一样，不是因为人才有佛心，不是因为佛才有佛心，而是任由水深水，刚刚我们早上说的那个天上飞的、地上跑的、水里游的都有佛性，只因为呢它是落在这一个什么轮回的程度不同而已。好，每一个人都是，他是因为受那个业报而呈现出来的业报身不同而已。好，那弥勒祖师呢，他因为发现所有的众生的生命是一样尊严、一样的殊胜、独尊的，所以呢，他才说要带给呢十法界呢皆大欢喜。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弥勒祖师，有时候你会看到，而他的那个底座哈，会写一个皆大欢喜。这个皆大欢喜呢，就是他要呢大家进入他的弥勒净土，然后呢一起呢共享这个收缘大乐。好，十法界呢，也就是呢上至佛。圣人菩萨，中呢就是我们人类，好，中我们人类，然后下呢就有所谓的三恶道，地狱道，好，然后地狱畜生恶鬼都要进入呢他的这个弥勒的净土里头，好，这是弥勒净土。所以弥勒祖师呢，他一发心之后呢，就是呢发生生世世呢不杀众生，不食众生肉，他也说呢我肉众生肉，行事物体不失。所以我们今天身为一贯弟子的修行呢，就是呢要以亲口度人呢为主要的一个修办课程，也就是我们要效法弥勒祖师的一个弘慈大愿。好，所以呢我们从饮食当中，好，素食呢，事实呢就是呢慈悲行礼的其中之一，只要我们日日素食，就是行慈呢不杀生戒，好，也就是持不杀生戒了。日日素食，好，采取素食的话，就是不杀众生，好，就是进入这一个弥勒祖师的这个大净土里头了。好，那我们来看看各教，哈，各教的这一个，他也提倡素食，哈，像基督教说啊。看，我看呐、啊，我将遍地上一切结种子的菜蔬和一切树上所有有核的果子，全给你们做食物。但是呢，有生命带血的食物呢，你们不可以吃。我一定会追讨害你们生命血债，向一切野兽追讨，也向人追讨，向每一个人追讨。他兄弟的灵魂，这是在创世纪第九章的第四节跟第五节。我们可以从这一个基督教里头提倡的，还有印度教规哦，印度教规也提到说，我们人呢无法不伤害生物而得到肉食的，一个伤害有觉知生物的人将永远得不到天佑，所以避开肉食吧。好，在的哈，各教经典都在告诉我们，素食是长养我们的慈悲心，也是我们呢断轮回的一个开始，好，一个开始这样子。那也是呢要断我们什么因果。我们一贯道有一部经典呢，就是《黄母训子十诫》里面哈，有这么一个一句话，老母告诉我们说：“任尔等食美味，九言异样，吐口腹，杀生灵。”罪孽难逃，哈、哦！这句话的意思是告诉我们说，凡是走过的呢，必呢会留下痕迹，没有错，标准答案，哈、哦！因为呢，吃肉呢是间接
做一个什么杀生害命的一个恶业。所以呢，老母希望我们能够呢，一贯弟子呢，好能够持戒，好持这个不杀生的戒的，这是一个修行。同时呢，我们也不再造新的一个杀业，好不再造新的杀业。然后呢，从这里呢来培养我们的一个慈悲心，好，这是第一步就对了。所以呢，实践不杀生呢，素食是最简单的。各位前贤是最简单的。那各位前贤千万不要忽视这个小小的一个善行哦，因为这个善行呢，是我们大大的一个德性成就。好，那各位前贤，前一阵子12月26号到12月29号，4天当中，后学相信我们每一个人啊，那个心就好像在洗那个三温暖一样。各位前贤，有一只很大的动物，然后呢掉下来，对不对？那我们的心是不是跟着它上上下下起起落落？好，相信各位前贤关心他的，就是关心生命的人，是不是在这里头心会跟着上下启动，对不对？因为我们发现生命就是生命，再怎么微小它还是生命，对不对？好，那我们先下来看看它，好，不管它多微小哦，生命就是生命。那我们来看看这个阿和的悲歌。只不过这几天台湾人非常关注的就是这只河马阿和，而且大家也都在说动物到底要怎么样来医疗，怎么样来保护它呢？观众朋友，您有办法想象吗？如果您的横膈膜受伤了，导致您的肺从胸腔掉到肚子，会是有多么的痛？而阿和就是这样子痛到死亡的。那么现在各界都在质疑，到底为什么事发当时，也就是阿和他从这个货柜车跳下来摔成重伤的时候，为什么第一时间没有紧急来治疗呢？其实木栅动物园是不是有可能有能力来医疗它？又或者是农委会是不是应该要来介入处理呢？相关单位恐怕要好好的思考一下。连最爱的苹果都没办法吃了，这是阿和生前最后身影。从阿和跳车受伤到死亡，短短4天，谁害死了他？天马牧场维修被送往苗栗的阿和，26号接回台中途中受惊吓跳下货柜车撞断牙，就这么倒在苑里大街上，肯定好痛好难过。没想到隔天又来一次，吊挂铁链突然断裂，阿和又重重一摔，伤得不轻，以为终于可以在后里私人余温水疗，结果却在29号传来噩耗。动保人士质疑，为什么阿和跳车第一时间不赶快送他到新家省农会牧场？天马牧场跟那个台中市政府关系其实很好，后来的这个省农会，就是现在天马牧场的这个新的场址，其实是台中市政府去协助找的。那所以你们应该去问问看，说那天晚上为什么不愿意让他回去新的地方？新的地方的水池已经盖好了。阿和事件让动保人士心痛，谁引进的？有没有合法来源证明？又是谁让阿和一再转手？运送过程也没有依法通报农业局。事发后，除了中兴大学兽医跟防治所人员，看不见中央地方伸出援手拯救垂死的阿和。全部都是人为的疏失哦，第一时间就已经透过中央主管机关请他们出面了。那我觉得这件事情现在不是说要全部推到台北市立动物园的身上去，但是我要说的是，为什么我们整个台湾社会面对一只动物承受这么巨大的痛苦，我们没有摒除掉所有的立场，然后出来即刻给予救援呢？还有长久以来野生动物管理问题也跟着引爆，现在才说要查要罚，只不过是亡羊补牢。动保人士担心阿和悲歌说不定还会再上演。阿和的悲歌呢，就是代表我们人呢对于生命的漠视啊，对于生命的漠视，真的好。所以只有阿和吗？就是阿和吗？事实上那是冰山一角。好，各位前贤，我们也许都没有去那个真相大家也不知道，因为如果以我们每天在桌上所呈现的生命的一个陨落的过程，我们是不知道，因为我们看到都是已经是香喷喷的在桌子上。那事实上呢，是很多人是怎么样漠视这个生命，是漠视这个生命的，认为我们就是怎么样可以主宰他们生命的人。所以像阿和这种悲歌呢，会在演
会再有出会再出现的，因为大家都漠视这个生命，因为他们的生命是微小的，没有人去注重他们，没有人去注重他们。那现在我们来看一支影片，哈。而肉鸡只能活六周，都不及原有寿命的三十分之一。它叫那叫什么？电棒。电棒。用盘有几条路哈，边有几条路。这猪准备要屠杀的路程。开始受惊吓的一个过程了。手机也受伤了。啊，你这个底下开始走啊，会惊啊，底下会惊，会惊，唔得搬咧较紧，紧搬咧下紧。由于国人喜欢吃温体肉的消费形态，使得这些经济动物必须从产地经过长时间的运送到达消费地，再经过议价拍卖才送入屠宰场。一连串的吆喝、追赶、鞭打、拽踢的过程，以及旅途中的堆积叠撞、饥渴闷热，使得许多动物早在送入屠宰场之前就已经满身伤痕，甚至于死亡。而他们精神上的紧张与恐慌更是达到了顶点。即使能够幸存下来的绝大多数，也都难逃残忍恐怖的屠杀命运。我们挂门要得一点吗？这台进前呢，这条出现在差不多等了等了好久啊，不过现在来消大门也是要用绳来吃啦，好吧？我现在也是这样啊。因为我们不喜欢吃冰的，我们喜欢吃温体的，所以得这样子杀哦。我们得这样子杀它。屠杀这些经济动物呢？最常获得的答案总是消费者喜欢吃温体肉。这些动物也是活生生的生命，它们会呼吸，会感觉痛苦，面对死亡的时候一样会感到恐惧，但是却仍然有许许多多的消费者坚持他们喜欢吃温体肉。寻奇的心态，使得这些原来应该在水中悠游的动物，却必须被活活肢解、剖腹、剥皮、刮鳞，直到身首异处，仍在挣扎。大部分的人只会问：这盘肉好不好吃？那是青蛙，好、哦，刚刚那个是剁青蛙头。为了满足人类的需求，这些经济动物从出生到成长，甚至于死亡，必须承受多少不人道的痛苦与对待。各位前贤，我们现在可以知道，我们每天在砧板上面所料理的这一些我们认为是最美食的，
他的生命是这么的痛苦，这么受这种这么疾苦的一个过程。所以，各位前贤，像他这么痛苦的一个生命过程，谁能够救他们？就只有我们人才能够救他们。所以，不管他的生命在多么的微小，他生命就是生命。好，慧雪还是在这边跟各位前贤做一个提醒，再多一个恳求，我们能够真的是各位高抬贵手，就放过他们。好，他们的生命真的。或许看到这种片子，或许心里都会很难过。那我们就来看看观世音菩萨呢，他也是这么悲切的告诉我们说，奉劝世人呢早吃斋。好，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好，人性悟性一处来，忍心杀死同胞肉，将心比心实可哀。肉质本是两个人，迷人不知大口吞，有人识得其中意，原来即是人吃人。好，各位前贤，我们看看这一个肉质，就是一个口，然后呢，人吃人，它有它的意思哈。这个真的是造字有它的意思存在。那飞禽走兽，鸡鸭牛羊。这些动物啊，一切动物，后雪刚刚有谈过，他们的是外形不同，可是呢，他的灵性跟我们人是一样的。好，天有好生之德啦，那我们人呢，就应该要有这个慈悲心啦。好，仁德呢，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的天性，我们的一个是我们人的一个天性，也就是我们的灵性。我们的灵性是慈悲的。那如果说好，我们呢，能够照着我们这一个本心美意散发出来的美意呢，就叫做道。然后透过我们本心本性所发出来所做的一切行为呢，也就是所谓的德。那这个呢，德道德就是我们人呢的一个本来就有的佛心佛性。好，那我们现在呢，就是要像观世音菩萨告诉我们的，我们要了解所有的一切万物都是来自于老母，都是我们同一个灵而来的，都是我们的弟兄姊妹，都是我们过去世的亲人。好，那么因为下午有一堂课呢，是生死与因果轮回，就会谈到。好，那后学就不做占用这个时间，但是后学呢，要透过我们济公老师呢，他在这一个信理提示呢，好来告诉我们。好，那济公老师呢，他就说何谓愚人啊，好，什么样的人是最笨的？他说啊，笨的人啊，就是心暗，心暗呢，就是不知道那个高低，不知道有天堂地狱，不信有六道轮回，但知呢贪花恋酒，杀生害命，而供口腹，一生中呢杀害百千万亿众生身呢，结下百千万亿性命债，然后呢轮回相遇，互相呢食啖，无有了期，就是你吃我，我吃你这样子。那么他说何以故呢？一切呢牛马猪羊畜生之类，皆是呢累世冤亲，善恶眷属，自堕入轮回，改头换面来做畜生。愚人杀死即杀自己父母，即食自己的眷肉之死，好之肉，父遭子杀，轮回路上，父子不知相杀相食，无有休止，一时人生万劫不复，此之谓之愚人也。好，这个就是济公老师呢，他给我们的这一个慈悲慈示我们。我们呢要知道哈，因为业报的关系，让我们呢常常是改头换面不同的，好，一下子我们可能做人，一下子我们可能做不一样的生物，对，那都是因为业报的关系来轮回。但是如果我们因为彼此的相杀相死呢，那我们就真的是失去人生了，万劫不复。好，那济公老师呢就慈悲我们说，我们修行修心的目的呢，就是要改恶为善，
什么叫做善呢？什么叫做恶呢？身为弟子的你们要清楚，千万不要马马虎虎哦，好，耽误一生。好，修行呢，就是要诸恶莫作，然后见善勇为，才是真聪明、真智慧的一个大功夫。好，那吃素呢，其实只是换了一个环境，刚开始你会不习惯，那就是只是换了一个习惯，吃素就是换了一个环境而已。好，那么你真心要修功德呢，吃素是最好，不然呢，前罪来了。然后后缀又加上一条，那就像是什么？就像一个那个功德那个功德桶啊，漏水一样漏了，然后永远补也补不满哈、哦。所以这个济公老师呢，也希望我们做徒儿的呢，能够呢赶快呢懂得哈、哦，懂得呢吃素修行哈、哦。那自己修福呢是自己享，自己造罪呢是自己受哈、哦，别人也是替代不了的。好，那这个就是呢，好因果的关系。好，那后学只是让大家了解，然后我们下午呢会特别跟大家来再做一个报告哈。也就是呢，这是基督教哈创世纪第九章第四节告诉我们说，流你们血害你们命的，无论是人是兽，我必追讨他的罪。凡流人血的，他的血呢也必别人所流。好，就是这个意思。好，好，那再来呢？我们来谈济公老师的这一首素食的诗，好，那我们各位浅浅来读一次好不好？素食清口当立愿，有愿有凭济先天，三观大帝不中济，此后修成大不前，大愿抵住钱内债，免得修中老心田，老师保证钱债，以后建功建补田，烟签不老好修尽，家家又可出大贤，有疑功德报先祖，立愿重要妙难言，愿而不立无凭证，何佛敢坐证人前，虽然清口味清淡，物质清高营养全，不含毒素精神爽，血脉清洁延寿年，血压不高心脏顺，血管不坚不酸坚，性命双修无量好，佛提圣灵保神仙。好，济公老师呢慈悲我们说，素食清口当立愿，有凭有愿济先天。好，济公老师呢是让我们说，只要你立了愿之后啊，你就是成为济公老师的正式入门弟子，也就是呢改变了你原来的身份跟资格。好，也就是呢你有一个呢修道人的身份证一样。好，也就是道道地地的弥勒祖师的一个子孙，以慈氏为主那个子孙，你还可以改成慈氏哦。好，我们道场有很多人会改成慈莲华啦，慈觉什么名啊，好，都是用慈氏的一个作为他弥勒祖师的一个慈孙。好，那么立清口愿呢，也就是一个清口人才，可以成为代天宣化修行办道了愿的一个资格，就有了罪跟了业的一个机会。好，然后呢，三观大帝不中济呢，此后修成大不前呢，也哈、哦、是，我们可以看，好、哦，这个是在信里提示的哈、哦，济公老师也特别慈悲，我们说苦海无边，回头是岸，世人若能回心发愿修行，舍非从事，改恶向善，谨守斋戒，投拜名师，得正觉者不拘老少，皆可成道。好，也就是呢，让我们以后在这个修成的过程当中呢，能够呢大步的向前。好，还来呢，就是老师保证我们钱债，好，钱债能够了，以后建功呢建补天哦。三期末期，上天呢大开慈悲，只要是立志清口的，哈、哦，就能够将他的前世债业呢暂放一边，等候呢行功立德之后呢来偿冤债，也就是呢能够奉行圣贤的一个教诲，为自己的健康着想，也为美丽的地球呢珍惜生命。好、哦，他希望我们呢从
素食呢开始呢积功累德，让我们呢远离灾难，然后让我们自己的自信清明，自觉而觉他，觉醒圆满，让天下的众生呢也都能够呢同沾这一个法喜。好，好，再来是怨而不利哈，无凭证，这个比较济公老师特别慈悲，很重要的。何佛敢作证人前？那济公老师呢说，立亲口愿呢、啊，就是呢，跟谁呢立证明？跟我们过去的冤亲债主证明，说我呢即将呢在道场里头呢行功了愿，行功立德，请诸佛菩萨呢为我们做一个好像见证人一样，由诸佛菩萨跟我们的冤亲债主做一个沟通。然后呢，我们呢从这里头呢开始呢怎么样行功立德呢，还了我们的一个劫难，好，定业劫难，可以透过我们自己这样子一个愿力之后呢，然后呢诸佛菩萨给我们作证，那我们就能够呢这里头呢哈定业呢可以在这里转化这样子。好，再来呢哈济公老师又特别呢哈慈悲我们说，性命双修无量好，佛体圣灵保神仙哈。学佛啊，最重要的就是一个实践。那在真实的一个行动当中呢，真正去培养这个慈悲，真正的去体会众生平等的一个佛性。那我们依着的上天的这一个天命而行呢，行功了愿消业，就能够呢转自己自身的一个灵性，然后呢也能够得了让我们的家人好，也能够呢超出这个六道轮回的一个苦难。好，只要我们发心，每一个人都可以呢进行的。那素食呢不像其他的一个要依赖别人来做，我们自己就可以独立完成了，对不对？好，素食其实我们可以主动进行了，那也不需要什么样的人来协助我们，只要呢我们一个人完成呢这个成就之后呢，然后再加上我们多多的去提倡它，那功德呢就不可思议。好啊，所以素食亲口的功德呢是最重要的。好，各位前贤，健康啊是我们每一个人都想要得到的啦，对不对？好，都想要得到的。那健康绝对不是神明给我们的，绝对不是神明是我们的，而是呢我们自己对于我们自己的因果业报，好，你了解了多少，然后实践了多少。那么唯有在吃的地方呢做一个改变，才能够让我们的身体得到健康。好，那人生呢要幸福要快乐，真的要从我们自己的一个心态去改变，我们的一个心念去改变。嗯，千金万点都是让我们能够呢修身养性，要我们去恶向善。齁，大家呢一定要认识这个道理，各位前贤齁认识这个道理。我们除了要有一个悲天悯人的一个仁慈心之外呢，最重要的是各位前贤要多多的回到佛堂来，齁，多多的呢来研究这个道理，然后呢广度我们的有缘的人呢来修道办道。一起呢，像走这一个行道的路，然后让我们的人生呢充满了健康，拥有了健康的人生。好，那么最后呢，因为时间的关系也到了哈，那么后学再次的感谢天恩师德，那么也感谢各位前贤的一个参班，让后学呢有这个了愿的一个机会。那不圆满的地方呢，祈愿我们老母能够恩赦，诸佛菩萨垂慈，以及我们的谢前人哈，还有我们各位点传师呢，再给后学一些指正哈，那么使后学能够再精进、再进步。那恭祝大家呢，事事如意，阖家平安，感谢慈悲，谢谢大家，谢谢各位前贤，请起立，谢谢黄讲师开示一直功。